时抓捕，可能会有更多人被骗。等我们发现他到四川的时候，我们就觉得这次应该也是一个案值非常大的一次作案。如果说我们这次不实施抓捕的话，那很有可能这次又会多了一个会非常大的一个被害人。于是，唐河县警方决定对杜某、潘某采取抓捕措施。2024年10月1日一早，一组办案民警来到涉案人员下高速的路口。8点钟左右，这辆白色商务车出现了。就这样，潘某、杜某落网了。你是哪儿的？都是这样的吗？当时把人车控制住，就被发现了。当时还有点沮丧，就是担心可能就是欠一半路上可能被他已经送出去了，或者是他就是没有去拿钱。这就是杜某。面对警方的询问，他很快便交代，的确都是他取走的。对，他和这边是一个5万。